看了10几年的婆婆去世，花甲之年失去最后价值的我，被父子俩扫地出门送进养老院。只因年轻时，老公说女人最重大的成就是家庭。于是我在职业上升期放弃了公司外派出国的机会，全职在家照顾瘫痪在床的婆婆，侍奉其终老，精心辅导儿子课业，助其考上名校。却不知顾妍修的青梅季娇娇早就在公司以顾夫人自居，儿子也早就默认他们之间的关系。只有我一人被蒙在鼓里，还可怜她一介孤女，没人倚靠，太过可怜，待她如亲妹，可哀可笑。好在老天爷也觉得亏待我，让我重生了。在接到公司打算外派我去开拓马来西亚市场的邮件时，前世几十年的光阴恍然如梦，在我脑海中快速掠过。是的，没人知道我重生了，看来就连老天爷也看不下去，打算重新给我个选择的机会。我毫不犹豫地点击确认，并将邮件回给了人事。从抽屉里拿出那份孕检报告，撕碎扔进了垃圾桶。打开手机，挂了上次那个医生的号，打算这个周末就去把孩子做了。这辈子我都不会再同顾燕修有孩子了。前世，这个孩子是我送给顾燕修结婚1周年的礼物。因为我们刚结婚时，他情意绵绵地搂着我，微微，给我生个孩子吧，生一个流动着你我血脉的孩子，让我们一起看着他慢慢长大，就像我们的爱情。当时我的事业正处于起步阶段，外派出国的机会非常难得。我的上司是位女强人，她看好我的能力，力排众议，强势的直接将机会给到了我，而我却辜负了她，在最后关头放弃了。只因前一晚顾燕修从身后抱着我，将下巴放在我肩头，说他不想就这样放弃我们的第一个孩子。他说要有个孩子，我们的家才算完整。工作的机会以后还会有，可这个孩子放弃了，下一个也不再是他了。怀孕12周的时候，我妊娠反应越来越严重，到了最后吃什么吐什么，就连喝口水都吐。体重很快就从100斤掉到了90斤，只能在医院打营养针和输液保胎。这种状态没法正常工作，只能请长假把工作移交给了助手。我妈在医院陪着我熬过了艰难的孕期，终于在38周的时候生下了一个男孩顾华庭。听我生了儿子，一直称病的婆婆匆匆从老家赶来魔都照顾大孙子，同时带来的还有顾燕修姑姑的女儿季娇娇。顾燕修很疼爱这个妹妹，说她一个孤女没人依靠，太过可怜，从今以后她就是她的依靠。我联系季娇娇父母早亡，待她如同亲妹，不论是买衣服还是化妆品都会给她捎一份。却不知她其实和顾燕修并不是亲表兄妹，而是青梅竹马，两小无猜。婆婆常年生活在农村，不懂现在的科学育儿，虽然我一再忍让，但还是难免有矛盾。为避免矛盾加剧，每次我都是同顾燕修说，希望她劝劝婆婆。一开始她还耐心开解我，年纪大了，接受不了如今的新观念，让我忍忍别那么小气。后面说的多了，就说婆婆从小把她拉扯大不容易，吃够了苦，好不容易能跟着儿子到城里享福了，让我不要这么斤斤计较。再到后面，就是她辛辛苦苦养家有多辛苦，我连个家都照看不好，要我有什么用？那个时候公司裁员，我已失业在家2年，刚好恰逢孩子中考，便打算全力辅导孩子，等中考结束再找工作。谁知儿子中考结束，婆婆又病了。顾燕修说婆婆年纪大了，一个人在医院光靠护工不放心，反正孩子中考已经结束，家里也不缺钱，她主外我主内，让我先不急着找工作，多去医院照顾照顾。后来婆婆病重瘫痪在床，儿子顾华庭准备高考，我就更不能去上班了，要在家里伺候好这一老一少。高考结束填志愿的时候，我问儿子有什么想法，他说要读金融，以后要像他爸爸这样成功，而不是像我一样在家里当一辈子的米虫。那天过后，我的精神恍惚了一下午，不知道这些年来我的选择到底是对还是错。这时候的顾燕修早已辞职出来创业，事业越来越成功，回家的时间也越来越晚，每次应酬喝醉都是季娇娇送他回家。我知道季娇娇一直在跟着顾燕修干，我也从来没去过顾燕修的公司，每当我提出想去看看时，他总是用各种理由回绝，久而久之我就懒得管了。55岁那年，婆婆走了，送走婆婆我松了一口气，计划和顾燕修去欧洲旅游，
最爱旅游的我已经不知道多久没出去看看了。婆婆因为病重被困在病床上10多年，而我因为爱这个家，被心甘情愿地困在这以家为名义的四方囚笼10多年。可儿子却找到我，妈，明明怀孕了，奶奶走了，你也没什么事，过来帮我照顾明明和孩子吧。明明是儿子的妻子，听到自己要抱孙子了，虽然很遗憾不能和顾燕修去欧洲旅游还愿，但还是收拾收拾去了儿子家。用顾燕修的话说，旅游嘛，以后有的是时间，可孙子最要紧的就是这头几年，等孙子大了，你想去哪就去哪。照顾儿媳和孙子期间，我尽量做个明事理的婆婆，事事以儿媳为先，就是儿子和媳妇有矛盾，我也是站儿媳这边。可当我好不容易把孙子带到小学，儿子却要送我去养老院，看着自己含辛茹苦养大的儿子，我伤心欲绝。我和你爸好好的，就算你不养我们老，我们也用不到去养老院。儿子顾化庭不耐烦地翻了个白眼，我爸年纪大了，也该让他追求自己的生活了，你不能这么自私，把他和你绑一辈子。我这才知道，当我在医院和婆婆瘫痪的床前尽心尽力殷勤伺候的时候，当我在家绞尽脑汁为儿子调理饮食苦心辅导时，季娇娇已从顾燕修的小助理逐渐成长为他的左膀右臂，并为了他20几年未婚未育。可笑我曾经还想把大学老师海外留学回来的儿子介绍给季娇娇。当时顾燕修是怎么说的？他说，娇娇有自己的想法，她和你不同，她事业心很强，你照顾好家里就行了，其他的不用管。其实在那个时候，顾燕修为了弥补对季娇娇的亏欠，不仅给了季娇娇时的公司股份，还早就在公司默认了季娇娇顾太太的身份，而我这个被藏在家里名正言顺的顾太太早就被人遗忘得一干二净。听到儿子对我的声声控诉，和他爸与季娇娇这些年的委屈和不容易，我心如刀割。最后，儿子站在养老院门前冷酷道，放心，你是我妈，再怎么样我都不会不管你。可爸不同，他操劳了这么多年，他有追求自己幸福的权利，也只有势均力敌的感情才叫爱情。如今我重生了，老天爷给的机会我一定要好好把握，这一世不会再为任何人活。从公司回到家，顾燕修还是同上司那般没有在家。最近他和公司的一个领导关系有些紧张，为了不被对方抓小辫子，每天都加班到很晚。我跟最好的朋友猪猪打了个电话，明天有空吗？陪我去趟医院。在进手术室之前，猪猪握着我的手，微微，你想好了吗？这是真的不跟顾燕修说吗？不需要，在走之前我会把离婚协议给到他。虽然不知道为什么我前几天还和顾燕修好的蜜里调油，今天就突然要打胎分手，但作为我最好的朋友，不论我做什么决定，他都支持。躺在冰冷的手术台上，仔细感受身下传来的疼痛，我要牢牢记下这种痛，前世的错误我这辈子绝不会再犯。昨天上司告诉我，外派的事情不会变了，最迟2个月后去新加坡报道，在去之前让我把家里的事情提前安顿好。我请了1周假在猪猪家养身体。顾燕修就第一天发现我没回家，给我打了1次电话，我随便编了个理由就应付了过去。从那以后就再没过问过我的情况。看来顾燕修嘴里心心念念的第一个孩子对他来说其实也没有特别的重要，因为孩子月份小，加上我底子不错，等我周一上班时身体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这时距离我离开魔都还有45天。顾燕修发过来一条短信，微微，我妈生日快到了，你帮我准备下礼物，争取这周内寄过去。看了下上一条记录，还是1个月前，他领导过生日让我帮忙挑选礼物。我冷嘲一笑，前世也是如此，从谈恋爱起，婆婆的生日、老家亲戚的节日应酬，顾燕修同事领导的人情往来，每次都是顾燕修一个指令我全权包办。可在婆婆还有老家的亲戚，那我却从来没得过一句好，他们念的都是顾燕修孝顺，而顾燕修的同事领导也只会认他的人情。以前我总是想着夫妻一体，对于这种孝心外包、人情外包的事无所谓，反正自己擅长能做就做了，然后家里这些事就理所应当全成了我的义务。回了一句好的，我便没再理会对方，专心处理工作。休息了1周，手上工作堆积了不少，出国前我还是要有个漂亮的收尾，这才对得起上司看重。晚上加班回到家，一开门就见季娇娇穿着围裙，端着1碗羹汤从厨房走出来，而顾燕修则坐在沙发上闭目养神。季娇娇没有打扰他，
而是将手中的羹汤放在一旁的茶几上，双手熟练地在顾燕修的太阳穴处轻柔地按摩起来。真是一幅温馨的画面。可惜这个家现在的女主人是我。被我换鞋的动静打扰，两人这才惊觉。微微，你怎么回来了？刚刚不是你想的那样。我面无表情地看着顾燕修，怎么，我的家我还不能回来吗？还有，你觉得我想的是哪样？季娇娇手足无措地搓着身上的围裙，眼中含泪，欲落不落。燕修哥，还是我来跟嫂子解释吧。顾燕修神色不渝地看着我，眼里都是失望。微微，娇娇是我姑姑的女儿，你的心思怎么这么龌龊？将外套脱掉，换上门口的家居服，我双手抱在胸前。从进来到现在，我就只说了一句话，不知道龌龊在哪。季娇娇脸上露出羞愤之色，将身上的围裙取下。都是我不好，我不该看燕修哥进来加班太辛苦，晚饭都没好好吃，自作主张上来给他煲汤，打扰嫂子了，我这就走。顾燕修张嘴想要挽留，最终什么都没说。看着季娇娇仓皇如小兔般连鞋都差点穿反的样子，我心里憋笑，前世怎么就没发现这人还是个茶道高手呢？随着大门砰的一声关上，顾燕修终于忍无可忍，这下你满意了？我没理他，去厨房打算给自己热一杯牛奶。顾燕修这次直接叫嚷起来，甚至直呼我的全名。沈微微，你知不知道自己是要当母亲的人了？怎么还这么晚下班？前世也是这样，每次只要顾燕修理亏，他就会找其他事来抨击我一番，让我愧疚难过，似乎这样他就能继续在两人的关系上牢牢处于高位，而他自身那点微不足道的错误就这么风轻云淡的算了。暂时我还不想和他翻脸，毕竟我还有笔钱在他手上，等我把事都处理好了，这些账一起算。可能是察觉到了我的不同以往，顾燕修罕见的没有不依不饶逼着我服软，他在床上从身后轻轻环住躺在床上的我。微微，你不知道我姑姑和姑父死得早，娇娇是他们唯一的女儿，我当她就同亲妹妹一样。我轻轻将她手打开，胃有些闷难受。见我没顺着台阶下，顾燕修不再哄我，背对着我很快就睡了过去。黑暗中我睁开双眼，原来季娇娇这么早就来魔都了，顾燕修他们真是瞒得我好苦。顾燕修之前的上司调走后，他就一直和现在这个不太对付，所以他一直想要创业。可创业是需要钱的，前世为了支持他，我不仅拿出了自己所有的积蓄，还帮他借遍了亲朋好友，其中有100万是我妈的养老钱。这一世没了我帮忙借钱，顾燕修的公司能不能开得起来都还是未知数。顾燕修不像我，他老家在农村，他是他们家族里飞出来的金凤凰，别人不找他借钱就不错了，哪可能借钱给他创业？不过这些都不是我要操心的事了，我得找个理由让顾燕修把他投资在股市里的钱拿出来，这可是我们的共同财产。至于这座房子，当初是我妈卖了一套老破小帮我们付的首付，为表诚意，当时顾燕修主动提出不加他的名，所以房产证上只有我一个人的名字。这2年房贷基本是我的公积金在还，他没出过1分钱。为了省事，房子买的是精装房，我们住进来就是添加了一些家具家电。那时候顾燕修说很多家庭都因为装修闹矛盾，他相信我的眼光，因此这些东西大都是我花钱置办的。要说这个家里有什么是顾燕修花钱添置的，可能就是那套名牌音响和一个咖啡机吧，毕竟这2个都是他的最爱。那时候的我还觉得自己找了个不计较的老公，自我感动了好久，如今真想立刻给自己甩一个大逗逼。所以我自作主张偷偷把这房子卖了不过分吧。接下来几天我都在忙着把手上的项目收尾，忙得焦头烂额。快下班时，上司特意给我点了晚餐和咖啡。微微，还有1个月你就要走了，不用这么拼的。揉了揉酸痛的老腰， Annie， 我可不想走后，你替我被人蛐蛐，左右就这点事，没2天就结束了。让人意外的是，一直和我冷战的顾燕修今天居然破天荒的来接我下班。进到车库，看到副驾驶上的季娇娇时，我挑了挑眉，拉开后排的车门坐了进去。见我手上拿着的咖啡，顾燕修透过车后视镜看向我，微微，你都怀孕了，咖啡这些就暂时戒了吧，对孩子不好。我装作没听见，低头看手机。坐副驾的季娇娇突然道，是不是我坐副驾让嫂子不开心了，不然我和她换一下吧。
话是这么说，但人却坐在位置上一动不动，连解安全带的动作意思都没。不等顾燕修开口，我抬头回他，不用，这位置最安全，我坐这就好。季娇娇的眼圈刷得红了，嫂子，你是不是还在为那天的事生气？我和燕修哥从小一起长大，这些是我做惯了的，没注意到你的情绪是我不对，你要是介意，我以后都不见燕修哥了。顾燕修忙开口劝慰，你嫂子怀孕了，就让她坐后面就成。我不是早就跟你说过，你嫂子不是那种小肚鸡肠的人，微微你说是吧？季娇娇只是咬着唇，红着眼睛看着我，有种我不点头不罢休的架势。不想听这两人的茶言茶语，我打断顾燕修，咱们买的股票赚钱了吗？你怎么想起来问这个了？我们公司最近准备拿出一些股份分给员工，我打算买一点，你知道的。我们公司最近的行情比较好，内部拿可以享不少的折扣。顾燕修是学金融的，所以家里的存款少部分在我这里，大部分都是放在他那打理。透过后视镜打量了我一眼，你打算买多少？我看了一眼坐在副驾的季娇娇，意思不言而喻。季娇娇眼睛瞬间更红了，就像是个得了红眼病的兔子。顾燕修瞥了一眼他，直言，娇娇是自己人，没什么好避讳的。闻言，季娇娇脸上立刻露出小女儿的娇羞，看我的眼神止不住的得意。我装作没看见，随意道，咱们目前在股市里的钱估计有个100来万吧，先拿一半出来给我就行。可能是考虑到我正有孕在身，也有可能是想缓和我们的关系，顾燕修点头答应了。但后面我才发现自己还是把他想得太好了。顾燕修之所以这么痛快地答应，一是因为我们公司的股份确实有利可图，二是他想让我在公司给季娇娇找份工作。钱没到手之前，我自然先假装答应，转身就将季娇娇的简历删了。不过是个普通本科学历，一没特长，二没过硬的工作履历，没点关系想进我们公司门都没有。之前联系的一个靠谱中介告诉我，他手上已经有了意向的买家，但对方想先看房再做决定。我努力回忆，前世这周末顾燕修好像要出个短差，就安排在那个时候吧，顺便我再搬个家。为了尽快把房子卖出去，我给到中介的价格比市场价还便宜几万，再加上当时买的时候，不论是楼层朝向还是户型，都是我们小区最好的，我有信心对方看了就能做决定。果然，晚上回到家，顾燕修就说了自己要出差的事，我顺带提醒他买公司股份的事情，最好这周五能把钱转我。这段时间，每次顾燕修喝了酒不方便开车，都是季娇娇送人回来。一开始他还会表现出不好意思，顾燕修也会解释几句，但有了那么2回后，两人便再没把我当回事，当然我也不在意。只是这天，季娇娇放在鞋柜上的包让我觉得似曾相识。看着包带根部一个小小的划口，想起来了，这只包是顾燕修第一次拿年终奖的时候送我的，一只 LV Neverfull 中号经典款。有次我背这个包去堂姐家，被她家小孩用东西划了一下，所以才一直放在柜子里落灰。见我盯着包出神，季娇娇故作娇羞道，我跟燕修哥说了，我用不了这么贵的包，可他说包是女人的第2张脸，有个好点的包，以后工作和交际才不会被人看清。看向我的眼神里是不加掩饰的得意和挑衅之色，比之前更为浓厚。我哦了一声，便回了卧室，让季娇娇一个人在客厅伺候喝得烂醉如泥的顾燕修。进到卧室，我第一时间就是查看我的那些宝贝，还好，除了那只 LV， 其他我自己买的包都在。顾燕修要是敢拿我的这些宝贝送人情，我现在就出去撕了他。和前面几次一样，季娇娇把顾燕修安置在了书房，这正合我意。明天就是周五了，我催顾燕修尽快把钱给我，明天就是公司最后确认购买股份并交钱的期限。下午看着银行到账的100来万，心情雀跃不已。记得这些年我陆续给到顾燕修的钱也就不到80万，没想到竟然赚了这么多，当然也有可能是顾燕修又添了不少，但我依然拿得心安理得，这可是夫妻共同财产。周六，看着季娇娇在房子里忙这忙那的帮顾燕修收拾出差用的东西，我则坐在沙发上看旅游攻略。公司的事情我已经处理得差不多了，等房子的事一了，再去新加坡前，我计划带我妈去欧洲玩一圈。微微姐，燕修哥的领带还有其他的吗？没有了，就那些。那可怎么办？
我看现在的这些领带同燕修哥的这套亚麻色西装都不太配呢。那你就给他换套衣服呗。季娇娇脸色不愉地从衣帽间出来，进到书房，对正在处理事情的顾燕修道：燕修哥，我发现你也太省了。你再怎么说也是个大公司的总监，你看看你衣柜里的那些衣服还有领带都是过时的老款了，这出去谈事情多掉价呀。他的声音没有刻意调低，正好能让在客厅的我听清楚。顾燕修的西服都是我找品牌店定制的经典款，不论是质感还是工艺都是上乘，价格可比商场里挂着的成品贵多了。至于领带，每条都是根据他的衣服精心挑选的大牌，何来掉价一说？这季娇娇不会真以为自己背了个二手 LV 后品味就高人一等了吧？不知道顾燕修低声跟他说了什么，季娇娇这才黑着脸从书房出来。当我看到他把一包纯白的棉袜放进顾燕修的行李箱时，嘴角微微上翘。这品味确实很好，很独具一格。走之前，顾燕修坐到我身旁，微微，等我这次出差回来，我们谈谈好吗？瞥了一眼他身后神色紧张，竖着耳朵光明正大偷听的季娇娇。等你回来再说吧。顾燕修欲言又止，微微，医生说孕妇怀孕时的心情对孩子今后的性格影响很大，我不想你不开心。我没有不开心，挺好的，你放心吧。要不我把我妈接上来照顾你吧，听人说孕妇到了中后期会比较辛苦。不用那么麻烦，我妈说她会来照顾我。在季娇娇的一再催促下，顾燕修这才拉着行李箱出了门。我立刻给闺蜜猪猪打电话，让她过来帮我搬家，我请她吃饭。原本猪猪还帮顾燕修说过几次好话，但在得知了季娇娇的存在后，便坚定地站在我这一边，甚至放言，我这房子如果实在找不到买家，他来接手，就为了往后我和渣男少点牵扯。周末中介带买家看过房后，对方很爽快，当场就要付定金。在交定金之前，我直言这房是自己的婚前财产，最近要和老公离婚，这才便宜市场价出手。虽然法律上这笔交易没有任何问题，但不能保证日后是否会有人来找麻烦，要是在意的话就算了。对方是买来投资的，不是自己住，承诺只要这房在法律上没问题，他们无所谓。爽快人办事就是利索，签订完合同，对方更是很大方地先给了一部分钱让我解押。按照正常流程，我的房子银行接押后要15个工作日才能过户，但我等不了这么久，托了朋友的关系才能办理加急归档。周三出差回来的顾燕修发现打不开家门，电话联系我问怎么回事，我告诉他家里水管爆了，房子都被淹了，要维修。这几天我在猪猪家凑合下，他自己找地方解决住宿问题。原本还以为顾燕修会生气，谁知对方只回了句知道了，就挂了电话。虽然是加急归档，可仍然要5个工作日才能办理过户。这段时间我总是有些心不在焉，生怕出幺蛾子。人真的是怕什么来什么。前世得知我怀孕，婆婆以身体不舒服为由，拖到孩子生了才来魔都。这事竟主动的要来魔都照顾我，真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顾燕修本来是让我去接，我说没空让他自己想办法。和我猜的一样，最后是季娇娇接的人，因为家里没法住，婆婆又不愿意住酒店，顾燕修只能把婆婆安排在了季娇娇在魔都的住处。得知季娇娇住的地方是某个位置还不错的公寓，猪猪眼睛转了转，季娇娇租得起这么贵的房子，怕不是顾燕修那家伙给的吧？管他的，只要不花我的钱，谁爱给谁给。猪猪不乐意了，谁说的？严格来说，这可是你们夫妻共同财产，那顾燕修的每一分工资都有50是属于你的，你可别傻。虽然我没在意那1个月几千块钱的房租，但猪猪确实提醒了我。我找帮我卖房的中介托人查了一下，那季娇娇住的房子竟然是顾燕修的。房子是在1年前买的，我们刚结婚不久。虽然这房子是顾燕修一个人买的，但法律上来说还真有50是该归我所有。婆婆来了2-3天，我都没过去看她，她非常不满。于是顾燕修给我打了个电话，微微，你太过分了，我妈的生日礼物你不想准备就直说，为什么当初要答应我？要不是我妈来魔都提起，我都不知道这事。你不知道一孕傻3年吗？我最近确实比较健忘，你该提醒下我的。深吸一口气，顾燕修强忍着怒气，微微，你记得吗？
我说过，等我回来要和你好好谈谈，我们之间是不是有什么误会？没什么误会，不过你要谈就谈吧，下周6吧。你没和你上司说怀孕的事吗？怎么还安排这么多工作给你？听着电话那头顾燕修语气里的不满，我莫名有点生气，请你不要干涉我的工作，不然下周我也没时间和你谈了。似乎是不想和我这个孕妇计较，顾燕修妥协了，但有个前提是让我抽时间去季娇娇那里看看婆婆。我直接拒绝了。终于等到周3，我和中介还有买家顺利在房交所过完户，看到自己银行卡里的账户余额，心中的石头总算落了地。周5也是和买家约定交房的日子。交完房，我把属于顾燕修的东西打包叫来快递，让寄到了季娇娇所住的，估计明天就能送到。至于顾燕修偷偷买的那个公寓，面积小，也不是核心地段，只是离地铁口比较近而已。当初买的时候房价不算高，总价也才400-500万，而且是贷款买房，首付100多万，我也就分个几十万，刚好家里的车挂在我名下，就当扯平了。周6，我将律师发给的离婚协议打印出来2份，将自己的名字签好，去赴顾燕修的约。等到了约好的西餐厅，看着座位上等着的人，我黑了脸。谁听说和老婆婆好好谈谈要带上老妈和表妹的，还是假表妹？我没过去，直接打电话问顾燕修这是什么意思？这不是想着找个机会让你给妈道歉吗？顾燕修捂着手机小声道。婆婆和季娇娇也都第一时间看到了我，也知道顾燕修这时候是和我在通话。其中一人板着脸盯着我，另外一人则一手挽着婆婆的胳膊，凑在她耳边小声说着什么，而婆婆的脸则肉眼可见的黑了再黑。我冷冷地对电话那头的顾燕修说，你这样我就和你没什么好谈的了，我把离婚协议发你邮箱，看了没问题就签字寄给我吧。说完，看也没看桌子上的几人，头也不回地出了餐厅。什么离婚协议？微微你说什么呢？顾燕修再也控制不住声音，朝我追了过来。我上了出租车，就立刻给我妈打电话，说我有重要的事去找她，并不让她挂电话。我担心顾燕修和婆婆两人先跟她说什么。谁知正在小区麻将馆里打麻将的我妈完全不配合，回了句到了再说，就给我把电话挂了。等我火急火燎赶到的时候，我妈正一个人坐在小区门口抹眼泪。见我妈的样子，我后悔了，后悔没提前告诉她，非要等旅游的时候再说。谁知我妈见到我第一句话就是顾燕修那混蛋现在在哪呢？妈，你别听他说的，我好好跟你解释。我妈怒了，红着眼睛瞪着我，有什么好解释的？都逼得我女儿要离婚了，她还有什么好解释的？微微，不要怕，你要离婚妈支持你。妈，我已经给你小姨二姑妈、三姑妈、大舅娘、二舅娘他们几个都打了电话，也通知了那几个混小子。等他们到了，我们就一起找姓顾的那一家子，还真当我们孤儿寡母的好欺负不成？妈，重生后就再也没掉过一滴泪的我，抱着这个比我矮了大半个头的小老太太，哭得泣不成声。我不该怀疑我妈的，从小到大，她都是毫无理由的支持我，怎么可能因为顾燕修的几句话而责怪我？我只怪自己太晚告诉她，不理会已经快被顾燕修打爆了的手机。我包了麻将馆的一个包间，除了重生的事情没说，把我发现顾燕修和季娇娇的事，以及顾燕修背着我买的房事说了。大舅娘是个暴脾气，当即要拉着表哥去找顾燕修麻烦，被我拦下来了。当得知我把房子已经卖了，且家里的大部分现金都在我这，几个亲戚这才没那么生气了。只有我妈可怜巴巴地看着我，微微，你怎么想着要去国外啊？这要去多久？我知道妈妈担心什么，安慰她，发展的好的话就定居那边，我先去1年看看环境，好的话就把你接过去，我们一起。斟酌再三，我还是把孩子打了的事情也说了。我不想这个事情再通过顾燕修的嘴让妈妈知晓，那样她肯定会很伤心。大家听了后，原本热闹的包间顿时安静下来。妈妈什么也没说，将我的手捏得死紧，嘴唇颤动半天，还是什么都没说，只是点了点头。小姨拍拍她的肩膀，安慰道，打了也好，免得和那家人纠缠不清。再说微微还年轻，孩子还会有的。我妈这才扑到小姨怀里哭了起来。等顾燕修联系不上我，急匆匆赶到我妈这来时，面对的就是我们这一大家子的痛斥。没有人听他关于和季娇娇之间关系的解释，最后顾燕修灰溜溜的一个人走了。
期间，婆婆给我和我妈打了无数个电话，都被我们挂掉。不管顾燕修签不签，这个婚我都离定了。我在离开之前会提起离婚诉讼，就算离婚不成功，我在新加坡，他在国内，分居2年也够满足离婚条件了。公司的事我已经交接完毕，我已经订好了机票，剩下的1周带妈妈去欧洲旅游，去打卡我儿时2人的许下的愿。卢浮宫、埃菲尔铁塔，我们母女来了。在我们上飞机前，顾燕修都还在不停地给我发消息，我一条都没看。在空姐提醒关机的时候，我看到信息列表，顾燕修发的最新消息是我妈被气病了。看着身旁满脸兴奋的妈妈，我关掉了手机。顾燕修视角，我真的很爱微微，我生在农村，上大学到了大城市，看着周围光鲜亮丽的同学，难免自卑，只能努力学习，并暗自发誓将来要出人头地，不再让人看不起。微微是我小1级的学妹，有次我在图书馆捡到了她的图书证，这才有了缘分。她和其他那些女孩不一样，她看我的时候永远都是看着我眼睛，而不是暗自打量我的穿着和鞋子是否是名牌，我的手机电脑是否是最新款。她总是很认真地听我讲话。当我鼓起勇气向她告白时，我都没想到她会同意，那天是我这辈子最快乐的日子。后来工作了，我遇到了赏识我的上司，我的收入快速上涨，可要在魔都这个城市买一个能结婚的房子还是远远不够。虽然我没说，但微微却拿出了一张卡说要和我结婚。我知道那里面的钱是她妈妈卖掉一套老房子换来的。虽然微微觉得无所谓，但我还是坚持在领证前买房，并只写微微一个人的名字，因为我相信自己终有一天能买一套属于我们2个的房子。谁知道刚结婚不久，我就得到一大笔项目分红，加上我攒下来的工资有100多万，我终于能买得起房了，虽然只是一个小小的公寓。这房子我原本是打算作为结婚周年礼物送给微微的，随之老家的表妹季娇娇想要来魔都发展。季娇娇是我姑姑姑父的养女，在她13岁那年，姑姑姑父去世后，季娇娇就养在了我家，我们情同兄妹。我知道季娇娇从小就喜欢我，但我只是当她是妹妹，为了避免她和微微起冲突，我就让她先暂时住在我买的公寓里，等她稳定了再说。原本一切都是好好的，所有的一切都是在朝着好的方向发展，微微都已经怀了我们的孩子，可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呢？自从那天微微从她闺蜜家回来，见到季娇娇后，好像一切都不同了。以前我们2人闹矛盾，每次都是微微先找我和好，可那次她竟然跟我冷战了这么长的时间，这是以前从未有过的。我特意开车去微微公司接她下班，刚巧娇娇来我公司给我送晚饭，我不好把她一个人落下，只能带她一起。那段时间，我的新上司一直想抓我的错处，让他的心腹替代我，我忙得焦头烂额，好在有季娇娇帮我应付酒局，我才没有那么狼狈。为了感谢她，我就把微微很久不用的一个包送她了。我没想到这会让微微不开心，毕竟她有那么多的包。那只包也很久没见她背了。一向通情达理的微微，竟然为了一些无关紧要的事乱发脾气，我实在没有精神理她，只想着等我出差回来和她好好谈谈。往常每次出差都是微微帮我收拾要用的衣物，可这次她就像没看到一样，我赌气任由季娇娇帮我收拾。等出门时，我还是妥协了，谁叫她是个孕妇呢？我认真地和她说，等我回来好好谈谈，哪怕她忘记了给我妈寄生日礼物，不去机场接我妈，我都不计较。我特意在谈的那天安排我妈一起，想缓和他们之间的矛盾。妈非要把季娇娇拉上，我也默认了，想着一起说开了，免得有心结。谁知微微要和我谈的竟然是离婚。不仅如此，她还偷偷把房子卖了。她以为我会区分她的婚前财产吗？如果我是为了钱，当初就不会拒绝加自己的名字。那天后，我给微微打了无数个电话，发了无数条消息，她一条都不回。我找微微的朋友当说客，猪猪直接把我拉黑了。当从微微小姨那得知微微打掉了我们的孩子，我就知道我和微微再无可能了。我在离婚协议上签了字，寄给了微微的离婚律师。后来在我妈的催促下，我和季娇娇结了婚。婚后，季娇娇完全没有想要出去工作的想法，她总是有各种理由无法工作。魔都的生活压力很大，除了房贷，我还要养一家人的生活。没几年，我妈又病了，
我不能失去现在的工作。我想尽办法拍我现上司的马屁，只为保住工作，哪怕是把我的功绩让给他的心腹。每当加完班回到家，看到和瘫在床上的妈对骂的叽叽叫，我就觉得窒息。可是我不能离婚，因为离婚了，我妈就没人照顾了。我一直有刻意在大学同学那里了解微微的消息，听说她在新加坡发展得很好，去了不到3年就升了职，第4年就结了婚。我还知道她如今有了一个非常可爱的女儿。深夜我坐在车库的车里哭，原本我和微微也该有一个孩子的，可一切都变了。